在丽江今天可好狠了啊！找到了一个量身定做啊，一觉睡到公鸡窝哇哇乱叫的地方，朋友们，这非常豪华啊！就是废弃的集装箱嘛。为什么这天不在那个玉龙雪山这边草坪上录音呢？因为风太大，做饭啊不方便啊。天气预报又说有雨，刚好就是说，绝境有重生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车到山前必有路，是不是，亲爱的朋友们？嘿嘿，就是这蚊子比较多啊，飞来飞去的。它这里这个高低床，还有这个垫子啊，挺白的。这个上面呢，也是可以睡的，对不对？说明还有一惊喜哦，没电，对吧？灯泡没有亮嘛，是吧？这不撒谎的。电线都切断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进去参观一下，好吧？这个房间太多了，选一下房间。哇，这个上面很多老鼠屎啊！下再大的雨，刮再大的风，都不怕了，朋友们，是不是啊？什么声音？好像是那个辣条吃老鼠的声音啊！没事，辣条逮住了就加个餐，是吧？很多朋友都是想看我吃辣条炖汤喝啊。这些床铺都还是挺干净的啊。它这个是好几个合并的啊。哇，还有垫子啊。哇，这个还有电热毯呢。就是感觉有点脏，我一个讲究的人啊，这个就稍微干净点，是不是，朋友们？这席梦思，还有枕头呢，按摩枕头，扫把也有啊，挺齐全的，搞了给它扫一下地，是不是啊？再看看外面啊，这森林，呼吸新鲜空气，是不是？做着梦，享受啊！哈哈，这是正门是3间房子，是吧？这是几个？1、2、3、4、5啊，5个集装箱，豪华别墅，朋友们。刚才这个里面没有进去啊，哎，宝宝远处看一下，好像也没有看到啥啊，好像还有棉絮啥的，再也不挑了，就晚上就在这露营好了。这里其实可以搭帐篷的，但是我感觉这里上下也不方便，是不是啊？就在那个席梦思上睡好了。还是可以的啊，就不讲究那么多了啊。这是我的战车吧，给它推进来，这个推过来是有点难推的，搞了就搞美食豪横啊，这个肚子有点这咕噜咕噜叫了，是不是？这啊，今天搞的这个绣花，是不是？之前洗了一水就把字洗掉了嘛，是不是？啊，在外上再看一下这个玉龙雪山，晚上还是有很多的雾啊，马上天黑了啊，明天早上就看这个日照金山嘛，是吧？带朋友们好好饱饱眼福嘛，陶醉陶醉一下。
这个重量还是很重啊，就靠这里吧。如果下雨的话，就用雨布搭一下就行。这边山上的风景太美了，有太阳。这个风景啊，真的是没得话说。蓝天白云下面，夕阳西下照在这个山上，是不是？咱们都是文化人，咱很多朋友也是文化人啊，该发挥你们这个寂静深情了，对不对？描述一下，开始搞美食了啊！这个搬东西还有点麻烦的，我那就选了这么一张稍微干净一点的哦，将就一下吧，是吧？把这个荤抖一下，讲究的人儿。歪锅配歪灶，美女变六嫂，嘿嘿，晚上搞狠货，这一袋子全是山珍野味啊！这就是素和古镇嘛，那老奶奶，自己家种的，就是浇灌，可以说是大粪吧，啊，有机肥，纯的农家菜，就是这个味儿啊，还有一股那个粪水味儿。我是个讲究人，然后每次吃青菜了，不管怎么地，都用清水给它泡个20分钟吧左右啊。这个水带的非常充足啊，每次带水都几十斤，17、18斤吧。这个根还是要给它搞掉的啊。这还是爱老山上那个阿姨送的。这个锅好久没用了，要烧开水消毒了。开了。我要吃这个紫米，晚上喝点粥好了，简单一点。这个水挺黄的啊。搞点这个纯净水，太烫了，应该好了，搞了1个多小时了。哦，冷掉啊！这个继续消毒，水开了啊！100度的沸腾水消毒。今天搞这么狠的货，这个是30一斤的这个核桃油，第一次吃核桃油啊！
少那么点吧，还是个光棍的。再倒点猪油啊！哇，今天太好喝了，这个油有点多啊。酸剁椒、花椒、豆豉、辣椒，灵魂啊，嘿嘿，好香啊！这个是农村上大份的有机肥青菜小白菜，还是给这一锅上一课啊！小锅一端，秒秒钟脱单。嘿嘿嘿。云南的特色紫米啊，这个熬粥还是挺到位的。在丽江脱单。这一锅狠货，搞点这个老抽，还有点，哎呀，倒多了，这点老抽味，好久没吃了。这个菜炒着炒着都成火锅了。小白菜，农家小白菜就是地道啊，还没洗之前就有股那个粪水味道。哎，这辣椒吃来吃去不辣。怎么回事？大蒜，这大蒜，我最喜欢吃云南做的这个豆豉了，豆豉。白天去白沙村买水的时候，那个老板娘还送了我2盒这个喝的，最后只要了1盒，哎，太好了！你这是什么村啊？我们这个是白沙村，白沙还属于白沙村啊？对对对，属于不是白沙镇吗？对，白沙镇。行行行，我来搞点喝的东西。对，喝点。太渴了，有矿泉水吗？大瓶的有吗？大瓶的有啊。有啊。对。行行行，这桌是几块？3块钱。3块。对。这大姐还看过我视频。对。你们这村子多少户人家
我们这里有25户。25户啊？对。哦，我刚才在路口那边，我说这边有没有露营的，然后你们村子那个大叔，他们这里有个露营。对他们说，这里面可以露营啥的。我再买点其他喝的。好的。不好吃啊。碰一个。酸酸甜甜。就是这味儿，厨艺越来越精湛呀！这白菜炒太熟了，有点烫。这7块1两的花椒都不麻的，本来搞那个龙虾壳磨成粉做丸子了，那鹏鹏最好的建议，但是那天上俺老三虾壳晒了，忘记收，哎呀，找来找去没找到，下回再搞龙虾，然后这个壳给它磨成粉，鹏鹏监督一下，是吧？就像昨天，我那视频还有鹏鹏说，哎呀，好久没吃山药了，好久没吃烤土豆了啊，好久没有吃什么什么。这你看，是吧？长期看视频的朋友他就知道，是吧？他的这个监督啊，这种行为是值得认可的，值得表扬的，对吧？哎，废话不多说，继续给他一锅收拾了。不够辣。白菜弄得太少了，不够吃，将就一下算了啊。我说又是狂风暴雨啊！不过天上还有月亮呢，幸亏有这个棚子。这里风吹过来还有点大，有点冷。开始一觉睡到公鸡窝哇哇乱叫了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吃好喝好，晚安。
还有狗叫的。这边离村庄还有好几公里呢。